美国情侣开车黑秀，发现被拍继续嗨。美国芝加哥这对情侣日前在高速公路上黑秀，被隔壁车道的驾驶全程拍下。只见女子不断上下扭动，让拍的人很尴尬。I want to get her bouncing again. She's just leaning on him. 离谱的是，这对热情的男女尽管知道有人看，还继续恩爱。男子还放开一只手，完全不理会旁人眼光。I'm gonna watch the replay too.开车黑手在美国可是犯法的。五月，新墨西哥州一名25岁男子一边开车一边与一名女子黑手，结果撞上另一台车，女子一丝不挂飞出车外。男子被控危险驾驶，女子则没有被起诉。